谁是你大爷？跟你说多少回了，吾乃齐奉先人是也。啊，不论已然流逝的漫长岁月，只算吾在此地定居，便已有600个春秋了。你爷爷的爷爷的爷爷也要叫我一声爷爷。你一个破壳15天的雏儿，天天大爷大爷的，还想攀本大爷的高枝啊？我不信。